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心中莫问迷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是无生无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把捉。即灭心中水隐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。觉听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结根源佛所应，在业寻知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奢非色。净无根，得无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卓越真念得。常度行，常度故，达者同有涅槃路。调故神清风至高，冒吹骨刚人不顾。穷世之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力物因机终不吝。三生是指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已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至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土制皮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遁入不失意。观恶言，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上榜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。中已通，说已通，定会原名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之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湘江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劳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则得见染灯佛，多劫曾为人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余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然若，沉吟幽邃长冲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诸相不实生天福，犹如养箭射虚空。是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争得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劫此如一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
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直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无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见明，见无碍，豁然隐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云光飞内外。或打空，或因果。茫茫荡荡遭殃后，既有周公定亦然。凡有变逆而投后，舍忘心取真理，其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学，灭功德，莫不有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隐晦见，金刚眼，般若经空隙金刚眼，外心造成落心却天魔胆，极法正法的极法故，大润无不持淫息，杀甘露，净悟，雪沙非逆更无大，雪沙非逆更无杂，尘出醍醐我常呢。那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月不现，一切水月一月色，诸佛法身入我性，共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，色非心。我性同共如来合，至于成刹那灭去三体界，切出于非设计，可毁可善。若空虚无一安，不离当处常自然。敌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莫使说使莫，大师门开，无庸舍。且何处道可般若地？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匡惑。见法床立中直，明明佛是少息事。第一迦叶18代即法中流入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妄空本，妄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二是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是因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构除尽光实现。心法双妄性其真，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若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，瓦令瓦解。坐在心，养在身，不须怨数更由人。
欲得不招无尽业，莫仿如来正法轮。善梅林茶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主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小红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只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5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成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之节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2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劫。直指谓曰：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债。既逢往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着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我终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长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恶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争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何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古岁生未足愁，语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共同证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杀戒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加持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也可能，也可的。众魔不能坏真说，向下真容慢净土。一见螳螂能拒策，大象不由途径。法物不拘于小节，不将管见棒苍苍。未了无尽为君绝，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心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渊
远古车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桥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年当来弥勒经。用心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之心常持念，善哉巴难不来亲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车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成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脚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啊，只念一遍就烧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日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一佛令。天元太弥陀佛10口，2口3口4口5口6口7口8口9口10口熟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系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，弟子杨玄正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叩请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世所知道，平安。圣旨昭革采纳，圣旨昭革采纳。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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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